哎呀，小叶子，娘保证以后也带你去，好不好？你说的是真的？真的，咱们拉钩。熊儿不明白姐姐怎么哭几声就管用，她也干好起来。娘，我也要出去玩了。哎呀，好，也带你去，你就别假哭了。还有我。当然还有我们最小的叶儿啊，娘怎么会忘了你呢？也带你去。叶儿的身子一僵，但是很快就放松下来，笑了出来。好。孩子们讨伐了沈飞，并得到了一些好处之后，就又接纳了沈飞。王府早就准备好了饭菜，沈飞等着孩子们都还没吃饭呢。走吧，咱们去开饭吧。娘，我们在皇宫里已经吃了。是啊，娘，我们还看了歌舞呢，爹还看那些姐姐跳舞来着。娘，我也看到了，我住在皇伯父旁边，看得可清楚了。沈飞，绝对没有那回事儿。唐之玲瞪了那俩小孩一眼，熊儿这小子不认识他，那绝对是装的。可他这么小，心眼有这么多吗？娘，熊儿是个乖宝宝，没有骗人。这小子绝对是在挑衅。沈飞原本没有多在乎这事儿，可是孩子们再三叮嘱，一定是有事儿。他来到唐之玲身边，在他的腰上拧了一块肉。怎么，歌舞好看吗？唐之玲感觉腰部吃痛，这妮子竟然这么用力。还凑合，主要是宴会太无聊了，才多看了几眼。其实跳的也就那样，容貌更比不上你。真的，你不信你问小福宝。小福宝本来不想管唐之玲的死活的，但他现在已经看出来了他这些弟妹的小心思，这是在挑拨他们三人的关系呢。哎，没想到啊，这几个小不点儿心眼儿还真不少啊。娘，那些庸脂俗粉怎么能和你比呢？哼，你们在宫中赴宴，竟然没有一个人派人通知我一声，让我在家里苦等你们用膳，该罚。娘，宫里的东西不好吃，我都没有吃饱，我陪你再吃点。是呀，你不在我也没心情吃，现在才是咱们一家的团圆宴呢。走吧，全都跟我来。一家人热热闹闹的用了一餐，主要是沈飞和唐之玲在吃，其他人看着。几个孩子太小了，肚子可不能撑坏了。唐之玲就有点遭罪，被沈飞惩罚吃了不少东西。晚上沈飞给唐之玲揉着肚子，好奇地问道：你说寻儿为了气你都不认你？那小子太鬼了，我以为他是几个月真把我忘了。通过刚才的事啊，我发现那小子是故意的。真不愧是我的儿子，这脑子像我。沈飞带着孩子们最先去看的就是西城区的店铺，这里是最早开办的。娘，你看，你的店铺都是哥哥的名字。哼，你呀，这理儿还挑上了。那时候开店的时候，不是还没有你们的吗？小叶子一想，也对。那好，以后新开的店铺就按照我的名字起。好，听你的。等你大了呀，别说是用你的名字了，就是给你个铺子也没有问题啊。我不要铺子，不好玩。铺子我要，给我。娘，铺子我也要。叶儿，你要铺子干什么呀？嘿嘿嘿嘿，我想要钱。你这么小就知道铺子赚钱了？二哥会，他有很多钱。娘，二哥很有钱。恒儿瞪了两个叛徒一眼，觉得以后得防着这俩小屁孩。他尬笑地看着沈飞：恒儿，你哪里来的钱啊？这大街上人来人往，谈钱干什么？沈飞点头，看到了从前经常去的茶楼，开口道：走吧，咱们去茶楼喝茶，也休息休息。喏，院校，你瞧，那就是你没有见过的表姐荣王妃。哦，哪呢？人在哪儿啊？那边呢，靠窗的就是一个大人带了5个孩子那处。这荣王妃都生那么多孩子，这看着还挺显小的。萧韵秀听到两人这么说，也顺着视线看了过去。她仔细地端详沈飞的容貌，发现并不出色，至少在外貌上是比不上他的。想到曾经给荣王府下帖子，竟然一点回信都没有，萧韵秀就攥紧了手中的帕子。
或许她这个表姐是打心里看不上她吧。云秀，咱们要不要去打声招呼啊？你们毕竟是表姐妹呢。干姐姐说的对，遇上了不去打个招呼不好。语罢，萧韵秀直接站起身向沈飞这桌子走去。沈飞正带着几个孩子在吃茶，听着他们在宫里的趣事，就感觉旁边有一道身影。你是？姐姐。你管谁叫姐姐呢？我是萧韵秀，父亲是萧学林，萧婉玉是我姑姑。哦，你来有事吗？表姐，咱们都是亲戚。几月前那时候我才来京城，还和表姐无缘相见，碰巧今天遇见了，真是有缘。长安城就是这么大点的地方，遇见了也是很容易的。不过萧姑娘这声表姐叫错了，我不是你的表姐。表姐说的是哪里话？你身上也有着萧家的血，怎么能不认？荣王妃，怕不是你自持身份高，那就不认外祖家的人了吧？我身份确实高。你有什么好嚣张的？这位姑娘叫嚣这么久，我还不知道你是哪个府里的姑娘呢。哼，我姓姚，你总该知道了吧？姓姚的多了，我还真不知道。你竟然不知道？我姑婆就是北京王府的老王妃，也就是你的祖母。哦，我说我姑婆是你祖母，你就这么冷淡？姚姑娘，你的脑子没病吧？你姓姚，我知道了，你还想怎么的？姚春墨想和沈飞攀关系，但是又不想放低架子，想要沈飞主动给他台阶，认了他这门亲戚。但沈飞就是不给梯子，这让姚春墨非常气恼。算你狠！萧韵秀见姚春墨像个炮仗一样，沈飞都没松口，他便知道这关系不好攀。表姐，今天是我们唐突了，我替我的朋友向你道歉。萧韵秀行了一礼之后，又看向几个孩子。表姐，今天来的匆忙，也没有给孩子们准备见面礼，改日妹妹我亲自上门把礼补上。沈飞还没拒绝，花花直接开口了：不必了，我们王府什么都有，不需要你的礼。萧韵秀一转头就看到了一个4、5岁的小姑娘，穿着嫩绿色的衣服，此时正似笑非笑地看着她。表姐，这是你的女儿吧？叫什么呀？真可爱。小叶子早就讨厌这个女人打扰他们吃东西了。你这个坏女人想干什么？缠着我娘不说，还要去我家？难道你看上了我父王？表姐，若是不方便，我不去就是了。可是孩子们也太口无遮拦了些。如今年纪小还好，若是大了还这般。我的孩子我自会教育。不过他说的也没错，咱们非亲非故的，你为何定要去我的府上？总要有个缘由吧。萧韵秀没想到沈飞也是个直肠子，也不看看是什么场合，就这么大咧咧地说了出来。表姐，是我冒昧了。说完就好像受伤了一样，脚步匆匆地离开了2楼。哼，怪不得你没朋友呢，你这么刻薄，有朋友才怪呢。姚春墨说完之后就去追萧韵秀去了。甘芳蕊在2个朋友去找沈飞的时候就没有动，他不想坏了名声。现在见2人离开，才缓缓起身向楼下追去。沈飞注意到甘芳蕊，但是不记得她是谁了。娇儿，派个人去盯着那姑娘，看看是哪个府上的。是，大小姐。还有那个姓姚的姑娘，也查一查是怎么回事。是。走吧，出来的时间也不短了，咱们回去吧。先不急，你答应给我的铺子在哪里？可以去看看吗？铺子你找刘管事要吧，有事你找他就好。嘿嘿，好。众人回去的路上，街道上的行人不少，因此马车的速度并不快。此时好些学子在街上，沈飞坐在马车上还能听到议论声。紫远兄，来了京城我才知道，能让众学子都想做的算学有多难。是啊，江南等地都没听到一点消息，幸亏咱们早来了，还有半年多时间，正好趁这机会在福宝书院突击补习一下。紫远兄说的是啊，听说福宝书院的补习班很抢手，名额有限，幸亏咱们报名早。我已经给同窗去信了，让他提前进京，准备明年的会试，正巧利用现在这几个月的时间补一补。对，我也要给我表哥去信，京城的算学难度如此高，明年考题一定会难，这机会要抓住了。
沈飞倒是没注意什么考题难不难的，他家也没考生，但他貌似听到了福宝书院。他们说的补习班是什么？花花是知道这事儿的，他把目光投向了恒儿。沈飞顺着视线看向了恒儿。恒儿，你知道吗？福宝书院什么时候有了补习班？书院那么大，就几个班的小孩子，我觉得浪费呢。后来谭先生说，有些准备科考的学子来书院打听算学，我觉得这是个机会，就做主把书院分开呢，一半是启蒙班，一半是算学补习班。沈飞看着恒儿越说越兴奋的样子，也想起了后世大街小巷的补习班。那来书院的学生多吗？多，怎么不多呢？那些学子每天只上1节课，其他时间还可以做自己的事，又不耽误他们在本来的书院学习。走，咱们先不回府，去福宝书院看看。沈飞带着孩子们来到书院后，确实发现大变样了。书院明显是比从前热闹多了，就是学生都比从前多了。恒儿，你们几个是不是也要继续来书院念书？娘，寻儿是个乖宝宝，愿意来书院。寻儿真是个好孩子。恒儿也没反对，来书院还不在沈飞的眼皮子底下，他想做什么也方便。行吧，我们明天就来上课。沈飞很满意孩子们的乖巧。走吧，进去看看。沈飞一进来就听到了朗朗的读书声。嗨，这书院变化有点大呀。现在书院有那山长，就是谭先生。他是个有学问的，来当福宝书院的山长也合适。沈飞带着孩子们来书院，立即就有人报给了谭卓。又是那个学子沈玉，告诉他我不在。先生，不是沈公子，是王妃和小少爷们来了。该罚！这王妃来了，怎么不早说？不等万芳有反应，谭卓已经脚下生风飘了出去。万芳看到谭先生的步伐，摇了摇头。是谁前几日感慨自己老了，腿总疼的？沈飞才来到院前，谭卓就走了出来。谭某参见荣王妃。谭先生不必多礼，谭山长把书院管得很好。王妃，里面请。正想和谭卓走进内院，就听到了一声喊声：“阿姐！”沈玉，你来啦！阿姐，见到你真的太好了。沈玉，你长高了呢。阿姐，咱们都好久没见了，我当然会长高。人长高了，身子也结实了，不错不错。阿姐，我前几次来书院，听说你去了南疆，什么时候回来的？沈飞没有回答南疆战场之事，而是好奇的道：“你什么时候喜欢来书院了？我记得那时候去书院找你，你都不来呢。”阿姐，从前是我不懂事，还有心结在，可是我如今就只有阿姐一个亲人了，也想和阿姐多亲近一些。沈飞看着眼前的大男孩，也是很感慨，这人太久不见面，竟然会变这么多。不过他也不排斥沈玉的亲近。好，以后你空闲了可以来往府中玩。好的，阿姐。沈玉和沈飞又说了一会儿话之后，就提出了告辞。阿姐，你既然和谭先生有事，我就改日再来和谭先生请教。你和谭先生都这么熟了？沈公子确实来了几次，和在下请教了学问上的问题。谭先生学识渊博，点拨了弟弟几次，弟弟觉得受益匪浅，因此在下课之后会来请教谭先生。谭先生大才，教你也绰绰有余，你要多谢谭先生。学生谢先生教导。先生，谭卓警铃大作，他可不想要这样的弟子。沈公子客气了，在下也只是和沈公子探讨几句罢了，这声先生是愧不敢当呀。沈玉眸子微转，没想到谭先生这么敏锐。先生大才，随意点拨在下几句，就让我有醍醐灌顶的感觉，先生就不要谦虚了。谭卓只是微笑着，不再言语。阿姐，那我先走了，改日国子监放假，弟弟再去叨扰。好，学业要紧，你快回去吧。沈玉这次没有停留，而是转身快步离开。沈飞看着沈玉的背影，陷入了沉思。这次的沈玉让他有了陌生感。谭先生，沈玉，你觉察了他的异常之处吗？王妃，沈公子可是有何不妥之处啊？
没有，就是有种奇怪的感觉，感觉他变了许多。沈公子的学识确实不错，有几次他来请教的问题，谭某觉得他是知道答案的。沈飞的眸子一闪，沈玉这是想干什么？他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沈飞随谭卓进了院内之后，并详细地问了一下沈玉前几次来的事。谭卓不明白王妃为什么会问，但是也没有隐瞒，一五一十的全都说了一遍。好，谭先生，我知道了。王妃是否是沈公子有何不妥啊？现在还看不出来，我会让查一查。另外，沈玉来了书院，你也派人盯着点，以防出了岔子。是，王妃。沈飞想到了益州王的几个孩子，叮嘱道：尤其要注意，不要让益州王的几个孩子和沈玉有了接触。谭卓也发现了问题的严重性。王妃，那沈玉和玉红、玉溪几人可是有何恩怨呀？谭卓是书院的山长，又是王府的老人了，可以信任。于是沈飞就把沈玉的身世和谭卓说了一遍，又说了两家的恩怨。谭卓听到沈玉的身世，心里也是同情的。王妃放心，我记住了，学院这边交给我。先生的能力我是放心的。随后谭卓又和沈飞说了一下书院的安排。沈飞听了之后连连称赞，先生不仅才华横溢，又有惊天伟地之才，书院交给先生，我是100个放心的。以后咱们的书院成了名满天下的书院，那可都是谭先生的功劳啊。沈飞嘴甜属性不改，一顶一顶的高帽给谭卓戴上，让谭卓内心欢喜。谭卓的年纪都能当沈飞的爹了，听个小姑娘巴巴的夸他，心里的欢喜劲儿就别提了，同时又充满了干劲儿。谭卓觉得王妃真的比王爷可爱多了，看在王妃的面子上，投靠荣王府的选择是对的。沈飞参观了书院，又带着孩子们回了荣王府。谁料回到王府的时候，就被通知了江竹月已经在花厅等候多时了。沈飞把孩子们打发下去之后，就单独来见江竹月了。长姐，你可是让我好等呀。沈飞才走过来，就看到了江竹月的大肚子。哎，你别起来了，快坐好。江竹月1年前成亲了，新郎官正是陆少安。长姐，我知道你回京了，就来见你了。可你倒好，竟然不在家。没想到你会来，否则一定会在府中等你的。你这有7个月了吧？7个半月了。你这个时候啊，应该少出门，好好的在府中养着才是啊。这不是知道你回来了吗？还有就是想问问爹怎么样，受没受伤，严不严重？他很好，受的都是小伤，不用担心。那就好，爹年纪不小了，一直在战场上，我也是担心。想到沈飞偷偷跑去战场，又觉得很兴奋。对了，张姐，战场是什么样子的？你看到了吗？沈飞把能说的和江竹月说了一遍，两人就这么坐在一起聊天，很是温馨。沈飞对于江竹月的亲近还是很喜欢的，他们毕竟有血缘关系，这么些年相处下来也有了感情。呀，张姐，不早了，我先回去了。好，我就不留你了，你快回家吧，等以后你想见我了，就派人给我送个帖子，我去你府上看你。张姐，我记住了。啊，张姐，萧家有个女的，你要注意些，好像叫萧韵秀，这人总是去家里，说是看望嫡母，但是我觉得她没安好心。她见嫡母没有孩子，没少在她面前讨巧卖乖。若是这些，我就懒得管她了。可是我听我娘说，萧韵秀竟然还私下打听长姐的事儿。所幸长姐不常去北京王府，她打听也打听不到什么消息。那女人自己被退婚，嫁不出去了，就开始到处钻营，真是讨厌。张姐，你一定要注意她，我觉得她别有居心。好，我会注意的。你呢，也不要太操心了，多注意些身子。好，张姐，我知道了。傍晚，沈飞一家正在吃晚饭，就接到了北京王府的消息。大小姐，姑爷，太王妃病危了，萧王妃请你们过府去看看。沈飞没想到老王妃这时候病危，不过府中的男丁确实都太小，还是小娃娃。大小姐，太王妃说想在临死前见一见你。
沈飞其实不想去，他对那老太婆没感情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和你去。沈飞见唐之灵答应，也没反对。他知道唐之灵是为了他好，毕竟现在长安城都知道她是北静王府的大小姐，祖母病危了还不去看看，那就说不过去了，对她的名声更不好。好，徐管家，我们现在就走吧。沈飞交代了一下府中的事，就想带着唐之灵离开。谁料小叶子这时候站出来了。娘，我也想去外祖家，我还没去过呢。不行，你们几个好好的待在家里。花花，看着点姐姐和弟弟。娘，我是姐姐，花花要听我的。唐之灵，你好好的说说你闺女。爹，我想一起去。若是想去就去吧。那大姐能去，我也能去。去？想去哪儿啊？去外主家。小叶子可不怕沈飞，知道他是纸老虎。我要和爹爹在一起，你们走了好几个月，我很想爹爹的。沈飞，就让小叶子跟着吧，她听话又懂事的，不会闹人的。见沈飞不松口，又保证道：我保证，小叶子交给我管，我去哪儿啊都带着她。好吧，那就只带小叶子。薰儿，你们几个在家乖乖听话。放心吧，你快走吧。沈飞三人来到北静王府的时候，王府内已经来了好些人，都是老王妃的亲人旧故。姚家来的人最多，其次是一些姻亲。飞儿，你祖母正想看你呢。沈飞听到萧王妃这么喊他，还有些恍惚。萧王妃长得像他老妈，他现代的老妈也是这么喊他的。飞儿，沈飞回神，看向萧王妃的眼睛，这里面没有温度，只是言语温和。太王妃怎么样了？大夫怎么说的？唉，这母亲的病已经有几年了，只能坚持这么久，也都是王爷找的名医的效果。这现如今啊，恐怕真的到头了。沈飞点了点头，还没说话，就听到了一个苍老的声音：“你就是荣王妃？”“我是荣王妃，请问您是？”“哼，我是姚家的老夫人，也是你祖母的大嫂。按照辈分算，我是你的舅奶。”沈飞可不认，他只是笑盈盈地看着这老太太，没有开口。“哎，荣王妃，你这什么态度啊？我祖母和你说话，你为什么不搭理她？连个称呼都没有。”“姚姑娘，你也知道我是荣王妃呀，那谁给你的胆子，让你在一品王妃面前一直这么大呼小叫的？”“哎，你……”他忍了半天，没有说出什么反驳的话，因为他想和沈飞攀上关系，一直以表妹自称。但是沈飞一直拒他千里之外的样子让他很恼火。姚老夫人仔细地看着沈飞的脸，摇了摇头：“荣王妃还真是伶牙俐齿，这真是长了我们姚家姑娘的容貌，但不认我们姚家人呢。”“老夫人哪里话，我本来就和姚家没有关系，老夫人不要乱说。况且人都是长着一个鼻子两只眼睛一张嘴，世界上相似的人多了去了。”姚老夫人见此，知道沈飞不想认他们这门亲戚，脸上有些挂不住。他已经点破了沈飞和姚家的关系，但被狠狠地打脸了，心中更是气恼。是老身越矩了，荣王妃身份高贵，怎是我们这些普通人能攀得上？是，我的身份不是谁都可以高攀的。这荣王妃着实太嚣张了，看她那样，竟然谁都不放在眼里。想到什么，姚老夫人又目光灼灼地看着沈飞。是啊，荣王妃身份高贵，我们这些外人自是比不上的。我们姚家身份低微，不敢高攀。可是我那老妹妹可是荣王妃的亲祖母，这算亲密吧？荣王妃有能医治病人的神药，可否拿出来救救太王妃，不让她早早离世？说完，不等沈飞反应，竟然想要给沈飞跪下。荣王妃，求求你发发善心，拿出神药，救救你的亲祖母，救救太王妃吧！她已经病了3年多，正日受病痛折磨，我看了都心疼啊！这老太婆还真狠毒，竟然来了道德绑架这一招。
沈飞急忙伸手把姚老夫人拉了起来，让老太太想要跪下去的愿望落空了。姚老夫人，本王妃可从来没有听过什么神药，您老是不是记错了？哎，荣王妃，别看我年纪大了，但还没老糊涂。我亲耳听太王妃说的，当初景行命悬一线，是你送的药才让他好了过来。你若是真有那神药，就再给你祖母试试。他现在已经到了弥留之际，再也等不了了。你是江家的孩子，可不能这么狠心呐。姚老夫人，您也知道您年纪大了呀，兴许您还真是老糊涂了呢。这个世上哪有什么神药啊，我就更没有了。生老病死本来就是人生常态，今日您老人家直接向我讨要神药，我若是没有，你就会说我不孝。姚老夫人，我沈妃好像没有得罪您吧？荣王妃误会了。哪里是误会啊，今日姚老夫人的话，哪一句不是把我往不慈不孝的上面摊啊？其实我也很好奇，我和姚家没有任何过节吧？我这个人从小没有喝过北静王府一口水一口汤，更没有见到姚家的大门从哪边开。我自幼就在北地吃苦劳役，虽然查清我是北静王的亲生女儿，可王府的好日子可是一天都没有想过的，更没有感受到任何人的亲情。怎么到如今您老反而倒是来怨我了？太王妃病重，你们姚家心焦，我也能理解。可是今日姚老夫人一副我见死不救的姿态，着实过分了点吧？我又不是大夫，也不会医术，还什么神药？我又不是神仙。沈妃这一大段话掷地有声，让其他妇人听到也是连连点头。他们其实也理解，王府是富贵，可是荣王妃一天没享受到，哪有什么感情，面子上过得去就行了。现如今太王妃病重，荣王妃这个孙女来了也就够了，这事儿放在他们身上也做不到多亲。至于神药，他们也就是听听，又不是神仙，怎么能有神药？就算有那神药，谁不留给自己，还拿出来帮个名义上的祖母？他们可都是知道，北静王府的老王妃也是嫌弃这个丢了的亲孙女名声不好的，当初都没主动相认。唐之灵这时候抱着小叶子来到了沈妃身边。姚老夫人，不存在的事情，请不要随意散播。姚老夫人想要反驳的话，到了嘴边又咽了回去。是荣亲王，今日老身越举了。姚春墨看着高大俊秀的唐之灵，还有那威严的亲王府，竟然让他移不开眼。你不知羞，竟然盯着我爹瞧！我告诉你，我爹已经有我娘了，你看也白看。我没看，我没有骗人，你看呢，我瞧得真真的。我父王是不会有妾室的，你死心吧。姚春墨的脸都红了，又尴尬又羞愧，他往老夫人身后躲了躲。孩子小不懂事儿，乱说的，姚姑娘不要介意啊。说完转头看向沈妃，我先去那边，一会儿再来找你。唐之灵原本就在男人堆那边的，见沈妃被姚老夫人质问才过来解围的，现在意识到他过来也不是好策略。好，你先过去。这次来北京王府是来探病的，因此男女眷没有分开。姚家那边还来了男丁，都来到了老王妃的院落，在这边等消息，或是送老王妃的最后一程。唐之灵抱着小叶子离开，小叶子看着不大高兴。爹，我没有胡说，那女的就是看你拿着，你要相信我。爹知道小叶子最乖最聪明了，这是当着外人啊，爹不得不说你几句，原谅爹好不好？好。姚老夫人觉得脸上火辣辣的，她瞪了一眼孙女，也没有脸再在沈妃面前了，于是带着孙女退到了角落。荣王妃，我们太王妃想要见一见你。好。孩子，你走近一点儿。你想说什么？看出来了，你过得不错。我一直过得都很好。孩子，你过来一点儿，让奶奶好好的看看你。沈妃看着强撑着的老人，心中有片刻的动容。
他向前走了几步，距离更近了一些。你能唤我一声祖母吗？沈飞只是看着眼前的老人，没有开口。我不喊我也没关系。南疆的事我也知道了，这次要谢谢你，又救了你父亲。不是，这一次就算我没有去，爹也会没事。老王妃听到沈飞这声爹，很是开心。你不用谦虚，我知道是怎么回事。沈飞见老王妃这么坚持，也不再反驳。你放心，我叫你来不是管你问药的。老王妃在屋里隐隐约约地听到了外面的吵闹声，虽然没有全听到，但是也知道是怎么回事。她现在很后悔几年前和娘家的嫂子说了药的事。沈飞没有开口，老王妃已经到了油尽灯枯的时候，就是药剂也不管用了。世界上也没有神药。老王妃不想讨论神药的问题，这么多年了，她也看清了沈飞执拗的性子，而且她的身体她自己知道，她的大限到了，她只想把最后的交代说出来，这样她就可以安心的离开了。孩子，我说的不是这事儿，你不必管姚家人说了什么。至于姚家人，你从前怎么样对他们，以后就怎么对待他们。沈飞没想到老王妃会这么说，心里有些奇怪。姚家人不足为虑，不用管他们。我想说的是萧家人。萧家，他们怎么了？萧家是个会钻营的。沈飞快走几步，拿起桌上的茶水倒了一杯，又走到床边坐下后，把老王妃扶起来，给她喂了下去。老王妃喝下水之后，人终于不再咳嗽，她趁机握住沈飞的手。你慢慢说，不要着急。老王妃的重心是靠在沈飞的身上的，由于手被握着，沈飞没有把这瘦弱的身子推开。老王妃也是没想到，临终前她能想要依靠的人，竟然只是她这个从前嫌弃的孙女。其实我知道你爹一直在怪我当年没有照顾好你娘。萧婉玉是什么样的人？她是个好姑娘，但萧家的人不是。我当年不喜欢萧家，连带着对她也有些意见，但我并没有难为她。你爹的院子也都是他管着，我很少参与，只是没想到他会难产而死，你又被别人换了。沈飞点头，这事儿他知道，那时候北京王府是被唐国公算计了，府中还有他的探子呢，而且一藏就是10多年。老王妃一个妇孺，绝对不是唐国公的对手，就是北静王，那脑子也算计不过唐国公。后来萧婉玉死后，朱妃那丫头就被我抱回去，养着了1年左右。后来啊，萧家又提出嫁过来一个姑娘，你爹还年轻，还是要续弦的。萧家人又说，亲姨母照顾孩子不会有坏心。为了朱妃的安全，我决定先见见小二姑娘。见到小萧时，看到她和她姐姐有些相似的容貌，我就答应了。你爹对你娘有感情，我想让小萧氏弥补你爹的遗憾也不错。你姨母想必你也见过，也知道她是什么性子吧？了解一点。
她不像你亲娘，两人虽然外貌相像，但性子千差万别。萧家如今又回到了京城，最近几个月，萧家姑娘来府上的次数明显多了，想必也是有所求。还有，你三舅舅借着你父亲的威名，在外面也做了些事。再喝一点水，缓一缓。不要，你继续听我说，否则就来不及了。沈飞的心很沉重，手一下一下的给老王妃顺气。老王妃不咳嗽之后就继续道：萧氏没有孩子，府中没有一个孩子是她的。竹月已经大了，也嫁人了，我不担心。可是你其他的弟弟妹妹才4岁，还都太小了，他们的安危就要靠你了。沈飞能感受到老王妃说这话时手中的力道。孩子，祖母知道愧对你，可如今还是厚着脸皮求你了。你爹常年在外，我死后，他们真的只有你这个亲姐姐能照看一二了。沈飞下意识的皱眉，不是他没有爱心，只是养孩子确实不容易，不是吃饱穿暖就行的。他自己生的6个孩子还都是散养的状态。说实话，他到了现在都不知道怎么教育孩子才是对他们好。北京王府可是有8个呢，想到要把那8个接到家中，沈飞吓出了一身冷汗。他想抽出被握着的手，但是被老王妃紧紧地握着，让他动弹不得。你想我怎么照顾他们？把他们接到府中养着？若是可以，最好不过。沈飞内心是崩溃的，糟糕，搬起石头打自己的脚了。这不行，我家中的孩子也多，再照顾8个，我也照看不过来啊。你是不答应我吗？您能说说你的担心吗？据我的了解，我爹的几个孩子都是有生母的，还有萧王妃对我爹是有感情的，她也不会对孩子动手。正是他们的母亲不同，我才要担心。王府的世子之位只有1个，后院那些女人哪个不是卯足了劲想要自己的孩子当上世子？现在我活着，那些女人不敢动的。若是我去世之后，孩子们只会越来越少。沈飞也想到了，大户人家的后宅那阴私手段多的是。沈飞这一刻竟然觉得老爹也是大猪蹄子，干嘛弄这么多女人呢？还有萧王妃，她虽然对你爹有感情，没有对孩子下手，可是难保以后啊。现在萧家的动作频繁，就怕他被萧家人蛊惑，动了歪心思。萧家好解决，既然他们不是安分的，那就哪来的回哪去。我去和皇上说，把萧家人全都调离京城，别在京城当官了。老王妃心想，这丫头说的是什么话？事情哪有那么简单？就是儿子回来都不能轻易插手官场上的事，更何况轻易调个3品官出京。到时候也别让我爹苦哈哈的留在边疆了，告诉皇上一声，让我爹回来。他的年纪也不小了，老是一个人在边疆也辛苦，是时候回京城享福了。到时候有我爹在王府坐镇，那些个牛鬼蛇神也不敢冒出来，后院的女人也就安分了。你爹能回京，还告诉皇上一声啊？剩下的话被老王妃咽在了肚子里，那些大逆不道的话他没有说出来。沈飞没意识到他说了大话，他觉得告诉小福宝，小福宝绝对会听他的。至于皇上那边小福宝要怎么说，他就不管了。放心，我爹一定能回来，几个孩子的安危你也放心。
你爹真的能回来啊？您放心，我爹保证回来。好。老王妃临终托孤，就是怕儿子在战场上有不测，又怕皇上暗中收拾北静王，像是先帝那样防着北静王。这武将啊，最怕功高盖主啊。老王妃和沈妃两人单独在屋中谈话，外面的人早就等得焦急了。舅舅，把门打开，看看里面是什么情况。你们把门撞开。谁料还没来得及撞门，门从里面打开了。太王妃让你们进去呢。沈妃已经安抚了老王妃，她此时躺在床上，虽然身子单薄，但是脸上已经没有了最开始的愁苦。看着众人进来，还是笑呵呵的。大哥，你来了啊！姚老爷子凑近看看妹妹的状态，发现她还挺精神的，心里一沉。他之前是来看过妹妹的，那时候人多半是昏迷的，现在这样明显是回光返照啊。两人又说了一会儿话，老王妃又看了看屋子里的众人，微笑着点了点头。扫过众人之后，他又看向了门口处。此时门口空无一人，他等待的身影终究是没有出现。但想到大孙女的保证，老王妃紧抿嘴角，又微微上翘。收回期盼的视线之后，老王妃就这么安详地闭上了眼睛。